本视频给昨晚质疑我开挂的兄弟们解疑一波，先放原素材。You have slain an enemy. Double kill. Nice killing. 放大慢放，再看一遍。这里可以看到我二技能的 CD 还没好，也不是我自己跳过去的，而是被猪八戒的钉耙拉了回去。Double kill! Nice killing! 这波有没有操作技巧？有没有操作技巧？不是，你扣问号干嘛，兄弟？扣问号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们扣问号是啥意思啊，大哥？我被猪拉过去了呀，大哥，那一把是？我开个。鬼的挂呀！我靠，之后还开挂，他喵的！我开挂过，我早他妈上巅峰才第一了！我靠，巅峰才第一，这还没上过呢，我去。